以啊。我就相信他不是这样的人。那你发现古大风侵占的时候，为什么你不跳出来给他一拳？怎么说呢，我是一名司机，而他们两个都是老板，我也不可能说。但是他断了片啊，他没有行为能力啊。那我语言上可能会，那你就看着他被欺负吗？不会。来，站这儿吧。接下来是于万婷和小陈的告白时间。小陈，我就知道你不是那样的人，我知道你肯定不会因为10万块钱不顾一切的人，你知道吗？你这些天走了以后，我的生活全乱了。你走了之后，我连早餐都没有吃，每天都会想着你。不管古大芬说了什么，我以后跟他断绝来往，以后我不再是你的老板，我要做你的女朋友。我真的很喜欢你。不要再次拒绝我好吗？你已经拒绝过我一次了，我们把钱还给他，以后我们俩一起共同努力，配不上你。我什么都不懂，我只是一个司机，我只能负责